Welcome to IT Handy Guy Tutorial, my name is Kevin。那我们接下来讨论这个 three merge 的 P4 merge， 我们会用 P4 merge 来解决冲突啊。那刚才是使用 above 来放弃冲突，那现在使用 P4 merge 来解决冲突。好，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看一下，我们一样呢，要先确认自己是在 master branch 里面，所以呢，这个你要不要 check out 没有差别，因为其实已经在 master branch 了。那我们 source tree 呢是长这个样子。你可以看到 source tree 呢，在这个地方它是 master dash v2， 但是在这个地方呢，它则是井山 dash v3， 所以这两个合并的时候会产生一个冲突，会产生一个冲突。好，那我们相同的，我们再重新来做一次 merge。好，你可以看到它要产生冲突了，所以这时候会产生一个什么呢？会产生一个 uncommitted change， 然后同时这个 block 又跑出来了，有没有看到这个 block？那这个 block 呢，它其实就是图14的这一个 block， 它完全一模一样的 ID， 这个 block 就在这里，有没有看到？它的 block 的 ID 呢是这个东西。那你可以透过GLS list file， cut list file 这个指令，然后再加上它的 ID 来看一下。你可以看到这就是有冲突的样子的 ID， 因为目前的状况来说，现在 index.html 呢是长这个样子，那这个里面呢，它会自动产生一个 merge head、merge mode、MSG 之类的，这些都是在 merge 的途中会自动产生的，就是在冲突的途中会自动产生的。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因为它有这些指标，你可以看到它有这些不同的指标，指向不同的 commit。应该说是指向不同的卡密或是不同的 tree 啦，先不要管它。好，那你可以看到上面呢，就是会有这些指标。它透过这些指标，比如说像我这边随便举个例子哦，这个是7342 ADA。那7342 ADA 在哪里啊？7342 ADA 不就这一个吗？然后那这里是哪里呢？这里是空的。然后那目前的 merge message 呢是什么呢？那这是我们目前的预设的 merge message。然后那这个 origin head 呢是在指向哪里呢？ origin head 是指向 D0EC 这里。所以 origin head 呢是指向D0EC 这里。那它现在产生冲突了，这个是我们 dagling bar， 因为我们等一下一定不会 commit 它啦。所以你每一次产生冲突的时候，一定会有一个悬空的 block， 一定会产生一个悬空的 block。而且这悬空的 block 你将来一定用不到，你一定会把它丢弃。好，那我们这边呢，就产生这样的一个冲突。好，那这些我就不跑了。OK， 那我们冲突啊，我们现在就要执行 P4 merge。目前是图14哦。好，你可以看到目前是图14这里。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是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执行的是什么？我们在这个地方呢，要执行的是这一个东西，P4 merge。好，那我们 P4 merge 执行的时候呢，它会叫你说你要 hit return， 就是按下 enter， 它就会打开 P4 merge。打开 P4 merge 呢，我要改的样子啊，这边直接往下拉。打开 P4 merge 呢，我要改的样子是怎样的？我要现在还是图14哦。打开，然后这边也是刚刚讲过的。好，打开 P4 merge 呢，我要改的样子是什么样子呢？就是 V3 井山 V3 跟 master V2， 好不好？就跟这个一模一样。所以我要做的东西就是储存，储存完毕之后呢，接下来就把它关闭。那我们就完成了这个 P4 merge。那完成 P4 merge 呢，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一个 commit， 好，要做的就是一个 commit。那现在呢，我们还是一样，它原本是9个 block， 现在变成10个 block， 所以它多产生了一个 block。好，它多产生了哪一个 block 呢？它多产生了这一个 block。我把这个 config 先把它弄掉，这个现在已经变成，悬空的 block， 这才是解决之后，这是 config solved， 这是解决之后的 block。好，所以这个是解决前的 block， 这是解决后的 block。这是产生冲突的那一个 block。它的内容呢是，它的内容是这个，你可以看一下。这是
解决冲突前的 block， 那这个 block 呢会永久的变成一个 dagger block。好，然后那接下来是啊，接下来是最新的这一个，最新的这一个呢，它是它的 commit ID 是这个。这是解决之后的 block， 好，这是解决之后的 block， 所以呢，它就现在又多产生一个 block， 好，然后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看到说，哦，这一张图，哦，这张图就是解决之后的 block， 好，那这张图呢，我先。我这张图现在还没有产生出来啦，齁，现在这张图你可以看到一下，齁，来看一下这个 block， 这是解决前的 block， 齁，这是解决前的是这个 B5BD 齁 048， 齁 B5BD 048是这一个，齁，这是解决前的，那解决后的是什么？解决后的就是 0C75914， 齁 0775914， 就这一个，这是解决后的，所以呢就是现在又产生了一个新的 block， 齁，想要产生一个新的 block，那上面的这一个 commit ID 还有这个 tree 呢，现在还没有产生，好，等一下就会产生了。好，那我们现在呢 48 tutorial 48， 好，就这样子。好，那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好，它就解决了，但是我们现在其实还是在 uncommit change， 只是上面这个地方呢变成已经解决的样子，那下面它会产生一个 ORG 档案，好，它会产生一个 ORG 档案。好，那我个人是会把 ORG 档案把它删掉，所以你可以看一下，我个人是会把 ORG 档案删掉，好，所以现在就没有 ORG 档案了，好，现在只剩这一个了。好，那接下来呢，就是变成图15的位置哦，接下来就变成图15的位置，好，就是有这些 block， 好，有这些 block。好，那图15的部分呢，好，目前上面的这些指标都还没有变，好，这些指标都还没有变。好，然后这一个呢，啊，还是一样是 dagger link block， 现在只是产生一个新的 block 在这边。好，那我现在来 update 一下它的这些 git commit， 这边图形也啊，就是这个啊图15，好，图15的部分呢，我也把它上面的 commit ID 都解决了，好，就是它的这个 commit ID 都 update 了。那我们来仔细观看一下，现在是变成图15的样子，图15跟图14呢并没有什么差别，你可以看到它的井2还是指向第四个，啊，它的井2还是指向第四个。然后它的井3还是指向第五个，然后它的井3还是指向第五个，然后接下来是我的 head 部分啊，我的 head 部分呢还是指向 master， 然后 master 还是指向第六个，然后 head 部分指向 master 还是指向第六个，那我的 origin head 呢还是指向第六个，所以这些指标并没有改变，所以你在 search tree 上面看到它好像什么都没有变，它唯一变的东西呢就是，好，这是产生冲突的那个 block。这是解决冲突之后所产生的 block， 好，这是解决冲突前的 block， 这是解决冲突后的 block。那你透过这个 performance 来看的话，对不起，透过这个 git bash 来看的话，那这是解决冲突前的，好，那这是用 performance 解决之后的，好的这个 block。好，那现在就是在图15的这一个位置。好，那图15这个位置呢？好，那你可以透过这几个来看，它是 block， 然后它的里面的东西就变这个样子。好，这已经秀给你看了。指标的部分呢，我就不一一解释了。好，指标的部分，你只需要取得这个 head origin head。那我们来看这个 origin head， 比较难的是 origin head 在这里。好，那 origin head 目前是指向哪里？ origin head 目前还是指向 D01C， 还是指向 D01C 这里？好，因为这一个整个我们现在还在 merge process， 我们现在只是解决掉 config 而已，但是我们还没有完成这个 merge process。那我们现在想要完成 merge process 呢，我们可以使用 git merge continue， 但是我不喜欢用 git merge continue， 我喜欢怎么样呢？我喜欢直接再变成一个新的 commit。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习惯是来自于我在用 source tree 的时候，我会来到 file status 再做一个新的 commit， 这是我的习惯。好，那我们现在呢，好，就来再做一个 git merge continue。好，我现在没有按 enter 哦。在按 Enter 之前，我先把这里面的东西全部选取起来，然后再按一次 Enter。这时候呢，它又产生两个物件，一个是22，一个是88。好，那22跟88，其中一个是 commit， 其中一个是这个2288。好，其中一个是 commit， 另外一个是这个 tree。那我们来看一下22跟88。22
是卡密，这个是卡密，那这个就是去了，哦，这个就是去了。好，那我们再继续把娃娃数往下拉。好，本来是有10个 block， 然后7个 tree 跟6个卡密，现在变成8个 tree 跟7个卡密。OK， 所以呢，好，这是这个解决之后的 block， 好，这边也是有的。然后那接下来就是这个88的部分是一个 tree， 好，88的部分是一个 tree。我把它copy一下。88的部分是一个 tree。tree 在哪里呢？ tree 在这里。哎，等一下。好， 88的部分是一个 tree。好，那 commit ID 的部分是怎样呢？ commit ID 的部分呢，它是88跟这个，那我把它圈起来。是这两个。好。应该就这样了啦，好。不会再有更多的 object 跑出来了。好。那我们现在呢再来看一下 tutorial， 这个48的图。它的图形呢就会变成像这个画面，好，画面中的这样子。好，你一样是在 master branch， 你可以看到你已经离开，你从 merge 的 process 离开回到 master branch 了。所以你现在还是在 master branch， 那你的图形应该是长这样，这边会产生一个新的 merge commit。好，那接下来就是图16的位置。好，然后那图16呢，这是图15 ,14 可以把它关起来了。好，接下来就是图15到图16的位置。我们等一下来看这图15到图16有什么不一样。好，然后那在这之前我先把图16先它的 git commit 先 update 一下。好，不好意思，现在图才真的 update 好。好，那我现在图才真的 update 好，那我们再重新来看一下。我们现在呢，就是变成，好，这个从图15变成从图15变成图16的位置。我们看一下我们做了哪一些变化。首先呢，我们的这一个在图15的时候呢，我们的 head 是指向 master 是指向这个第六个 commit， origin 也是指向第六个 commit。但是我们到了这一个地方来啊，我们到了这个 merge 之后，好，我们 merge 之后产生一个新的 merge commit， 那产生一个新的 merge commit 呢，它就变成第7个 commit。它第七个 commit 呢 ，head 是指向 master 指向第七个 commit， 好，然后那 origin head 呢还是停留在这里 ，OK，origin head 呢它还是停留在这个地方，哦，还是停留在这个地方。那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看到，好，这是为什么我们如果复原回去的话，我们还是可以回到这一个位置哦。好，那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现在这一个 commit 呢，它有两个 parent， 它其中一个 parent 呢是井山这个 branch 的 parent， 好，井山这个 branch 呢是在第五个 commit， 好，第五个井山这个 branch 是在第五个 commit， 1,2,3,4,5 啊，这是第五个 commit， 好，然后那接下来就是它的第二个 parent 呢，就是第六个 commit， 所以它是由第五个 commit 跟第六个 commit 所合成出来的 ，OK， 所以你会发现它这里面会有两个，你可以跑这个 GitHub file， 然后 P22919 这一个。跑完之后呢，你会发现说它的 tree 是88开头的这个，它的这个 parent 呢有两个，一个是 D01C， 一个是7342。好，那这个是 D01C， 这是7342，所以是第五个跟第六个 commit， 好，都是它的 parent。好，你可以看到这边，好，它的确是有两个 parent， 因为 merge commit 都是有两个 parent 的。OK， 那我们这边呢，好，都搞定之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讲义的部分。好，所以呢，你可以透过这个 cut file 呢来看它这里面的内容。好，你可以透过这个 cut file 来看它这里面的内容。好，比如说像这个 tree 里面的内容呢，它有包含三个 block。那这三个 block 呢，其中一个是解决之后的 block。那前面两个呢，就是这是 index 3的 block， 这是 index 2的 block。那这是 index 1解决冲突之后的 block。好，这是 index 1解决冲突之后的 block， 就是上面写的这几个，这是三个 block。好，那当然呢，你可以使用 cut file 呢来看，你如果今天使用 cut file 来看的话，哦，来看这一个的话，你会发现说它其实就是 v1， 然后井山 v3， master v2 这样子，哦，那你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然后来看， OK， 好，那48的这个图形呢，我们也讲完了，然后它的这些指标呢，其实就跟，哦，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搜寻来直接看这个指标，比如说像 head， 我们像 head 是指向 master。那我们的 origin head 呢是指向哪里？我们来看一下哦。
head 肯定是指向 master 啦。好，那我们 origin head 呢是指向的是第几个 commit？ origin head 是 D0EC， 好 D0EC 嘛，对不对？是不是就跟这张图一模一样？好 D0EC origin head 是指向 D0EC。好，所以我们知道 origin head 它其实是指向这里。那如果我们今天使用 git reset head origin head 的话，它就会再跑回这里了。好，它又会再跑回这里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讲义的部分。好，那我们接下来讲 origin head 这个部分。我们现在呢来执行 git reset head origin head， 它会发生什么事？我现在执行一次给你看哦。好，现在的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当我们执行 git reset head origin head 的时候呢，我们这个 merge commit 它就不见了。但是我们可以再执行第二次，它又回来了。好，所以呢，结论就是你 git reset head 好，记得就是你在这个就是你，它会记录你 merge 之前的 commit。那你复原之后呢，它又会再记录你 reset 之前的 commit。所以它会记录你 reset 之前的 commit、merge 之前的 commit， 还有 rebase 之前的 commit。所以，当我们只用 git reset head origin head 的时候，它又会再记录你 reset 之前的 commit。OK， 所以我们才可以执行。你要执行这个100遍都没有关系。好，你看它又回去了。然后这样子，哎，又回来了，所以你执行100遍都没关系，因为它会记录 merge 之前的 commit， 又会再记录 reset 之前的 commit。好，所以呢，你这边就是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复原。好，那我们看底下的图，我们先执行第一次，执行第一次之后呢，我们又恢复成 merge 之前的样子。我们回复成 merge 之前的样子呢，现在就是图17啊，好，现在就是图17。图17是做一张图啊，好，那你等我一下，我把图17里面的 commit ID update 一下。图16跟图17呢，它的 commit ID 都 update 好了。然后那你要注意一下啊，就是我这些上课用的这些图呢，好，我不会给你。好，那因为你每一次做新的这个 commit ID 都是不一样，但是你可以从讲义上面看到的图。在讲义上面看到的图呢，好，在讲义上面看到这些图呢，我会给你，因为这些图呢，就是我在写讲义的时候会用，好，会用到。然后我的 sample code 呢，也会给你，在我当初在写讲义的 sample code。sample code 会长什么样子呢 ？sample code 会长这个样子，好，这是它的 diagram， 好，会把这所有的 diagram 全部给你 ，OK。然后这是它的这个 block， 好，这是它的 block， 你可以看到现在有17张图嘛，好，这17张图全部都会给你。然后这是它的这个，这是做完哪一个部分呢？这是做完第三个部分，哦，这是它的目录嘛？这是做完第三个部分，好，然后这个是做完第五个部分，但是这个好像是第五个部分做完做到一半，好，当初好像我没有 copy 好，所以是做完做到一半的。那这是做完第六个部分，就是这个，然后这是做完第七个部分，好，这样子，好，那整个线上课就是整个这个 tutorial 呢，就是做完第七个部分为它的这一个结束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好，现在在教这个第七个部分呢。好，第七个部分 7.2 的位置，好， 7.2 的第四点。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第四点变成什么样子了。好，那现在呢就是你 merge 完之后，好，它好，你 git reset head origin head， 好，复原回去之后它就又变回 merge 之前的样子，好，一招回到解放前。呵呵，那你可以看到呢，就是在这个地方哦，在这个地方，我们来可以看到在这里，好，在这里呢，哦，那个这图17，好，目前应该是图17的样子。我们从图16变成图17，我们来看一下发生什么事。OK， 原本是 head。这是产生 merge commit 嘛？原本 head 指向 master 指向 merge commit，OK，okay？ 然后 origin head 是指向第六个 commit， 现在呢变成 head 指向 master， 然后 master 指向第六个 commit， 然后 origin head 呢指向第七个 commit， 第七个 commit 现在呢是没有指标的。那我们来看一下 origin head，origin head 呢现在它所指向的是22919，那22919就是这一个嘛， 22919。好，那我们的 head 呢是指向 master， 那 master 则是指向 0DEC， 好 ，master 则是指向 0DEC， 好 ，0DEC 就是这个啦，这个就是 0DEC， 好，然后那井三跟井二都没有动它，所以你可以不用去看，没关系。好，那反正呢，
这一个 commit 呢，现在它有两个 parent， 可是这个 commit 并没有在 branch 上面。OK， 那我现在再执行一次 git reset hello origin head， 那我的这个 head 呢又会再跑到这边来。好，我又被 reset 到这边来，那我再给你看一下。好啦，它又复原回去了。它复原回去之后呢，其实又变回这张图，又变回这张图，好，又变回这张图。那你可以看到 head 呢还是指向 master 呢则是会指向哪里呢？22919这一个 commit， 好，会指向22919这个 commit。那 origin head 呢现在是指向哪里 ？origin head 呢现在则是指向这个 D01EC 这里，好 ，origin head 就指向 D01EC 这里，就这一个。好，那我们这边呢，好，就是让你去了解这个 git reset 和 origin head 到底会发生什么事。那我会建议你就是16跟17这两张图，然后你好好的看一看，好，它就是在这之间互相做转变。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每一次要那个复原我们的 merge， 复原我们的 rebase， 复原我们的这一个 reset 的时候，我们都可以使用 git reset 和 origin head 这一个万用的这个组合权。好，那我们这个 tutorial 就讨论到这里。I hope you enjoy my tutorial. Have a good day.